各位好，我叫方田，我是来自安流科技的一个研发工程师，然后我们的其实是主要以 Apache Pulsar 为核心，然后去打造一个云原生的金融及消息这个平台。今天我的分享的议题呢是关于 Apache Pulsar 在 KBS 多职群场景下的一个跨集群部署实践。会分成大概三个方面去讲，一个是讲这个议题它的背景和需求，然后是讲我们是怎么去做实现，然后最后一个是会有一个大概的演示。首先我们会讲解一下这个 Apache Pulsar 的话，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个消息中间件的一个演进的路线图。那么在最早的时期，就是90到2000年的时候，它主要是一个商业化闭源的消息队列软件为主。有一的 Information Bus，还有 IBM MQ。那到了2000年之后，就开始进入一个开源的生态。那这个时候就出现了 Active MQ、Rabbit MQ 这样的单机架构的消息中间件项目，就是催生了一批的这个传统企业级应用嘛。然后到了2007年开始，进入了这个互联网时代，像那个互联网电子商务的爆发呢。大数据生态的崛起，让那个卡夫卡、RocketMQ 就成为现在也是一个主流的消息中间件项目。那到了2017年开始呢，我们可以说是进入一个 MQ 这个生态，进入一个云原生的时代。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讲这个云原生，然后讲P 流一体，然后那这个时候Pulsar 就作为一个新一代的消息中间件软件，开始在尝试引领这个变革嘛。那我们说这个云原生这个概念呢，其实狭义的来说，可能就是以 KBS 为核心的这个容器应用生态体系。那为什么说我们这个 Pulsar 是一个云原生架构，或者说它是这个非常贴合 KBS 生态的这么一个消息中间件项目呢？就是它的一个主要的特点就是存算分离，然后无感扩容。在 Pulsar 里面，它是把对消息的计算处理和持久化存储这两个步骤拆分开来。在计算部分，topic 会按照分区，然后把消息数据，均衡分布到不同的broker 之中。broker 就是 Apache Pulsar 它的一个核心的计算处理组件。那 topic 再会把这些数据分片条带化写入不同的 bookkeeper 实例。bookkeeper 是 Apache Pulsar 引用的一个持久化存储项目，它用来做消息的持久化。那到了存储这一侧，数据的多副本就会首先它就会分布到不同的 bookkeeper 节点之中，然后在这种分片存储的模式下，我们新增一个节点的时候，就可以很快的把这个存储的这个压力给均摊掉。这个图就是一个Apache 在动态扩容之后，它的一个存储的恢复均衡曲线图。其实就通俗来讲的话，就是Pulsar 在 KBS 这个场景下，它非常天然的支持这个动态扩充容能力，那所以就越来越多的用户选择在 KBS 的场景中去部署 Apache Pulsar。那我们讲其实现在在 KBS 的场景下部署 Apache Pulsar 已经是不是什么难事，其实 Pulsar 社区也提供了这个 Pulsar 的 operator 去做这个事情，满足用户在 KBS 单机群下部署 Pulsar 的需求。但是现在的现代级的这个企业级应用，其实它对这个高可用还是需求蛮高的，像那个互联网行业、金融行业对这个企业级的高可用还是关注度挺高，所以我们会尝试去做这个 KBS 在多级群场景下的一个部署实践。那 KBS 多级群的主要的它指的就是简单来看，它指的就是将多个 KBS 集群管控和协调起来，然后将我们的应用能够跨集群，或者是以这种分散在各个集群里的方式去部署起来。通常来说，它会比单集群具备这些优势，比如说高可用，然后是灾备恢复能力、负载均衡，还有可扩展性。包括一些跨国企业，它可能会为了满足一些区域的合规性，它也会使用到多集群这种框架，包括还有资源隔离，还有可以用户可以利用多集群这种架构去适配云服务商的不同的成本定价策略，不同地区的这个成本优势去做对比，然后选择适合他们的这个运营成本的这个应用体系。
所以就是在这个情况下呢，就是去不管是从那个 KBS 自身的，其实单个集 KBS 集群也是有自身的能力上限的。那不管是从这种能力上限，还是说，从这个企业级用户的需求来讲，我们还是去寻找这个在 KBS 多级群下去部署一个 Apache Pulsar 这么一个事情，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个重要的议题。那我们想做这个事情的话，主要会分成两个目标。第一个是怎么把这个 Apache Pulsar 部署在 KBS 跨集群的场景里面，第二个是怎么在这种场景下还能提供 Apache Pulsar 的核心能力和它的这个高可用性。第一点的话，主要我们还可以再细化一下，因为 Pulsar 里面它这些工作负载，实际上在 KBS 上面的体现就是要 stateful set，就是一种有状态的工作负载。那我们的第一个目标可能可以细化到，就是说怎么在 KBS 跨集群的场景下去部署一个有状态的应用。那在做这个事情的话，我们会存在两个，就是过程中我们总结出两个挑战点。第一个就是像第一个说，我们要把这个东西部署在 KBS 跨集群的场景下，那首先那我们肯定是需要有一个在多级群下的那个管控的一个框架。那这个框架就是。其实现在这个开源的生态里面已经有很多这个做这个事情的项目，优秀的项目。那么我们也是经过调研和实践之后，选择了 Kamada 作为这个多集群的调度框架。那么在引入了 Kamada 之后呢，是不是就能解决这个问题？那其实也并没有完全解决，因为我们刚才说到我们的 Apache Pulsar 其实是一个 stateful set 这样的资源，现在的 Kamada 还不能比较好的支持这个这种有状态工作负载的在跨集群场景下的调度，所以我们要做的一个事情就是去解决这个挑战点。然后第二个就是分布散在各个成员集群里面的这些 pod 的副本，这些副本，那他们之间是怎么协作才能达成一个跨集群的这么一个应用集群来对外提供服务？首先我们要做这个事情，那我们是就必须先要了解一下 Pulsar 是怎么样子的。Pulsar 一个 Pulsar 集群是长啥样的？就是，这个样图就是一个典型的一个 Pulsar 集群的组织架构图。那么可以看到这部分就是 Apache Pulsar 的本体，就是它用来做消息处理部分的这个组件，叫 Pulsar Broker。那它会用到一个叫 Bookkeeper，它的实例叫 Bookie。会用作它来做 Apache Pulsar 这个集群的消息，或者这种数据的持久化工作。那还有一个是 Rookkeeper，Rookkeeper 就是对整个集群负责整个集群的元数据管理和协调。所以我们说把 Apache Pulsar 部署在 KBS 跨集群场景下，实际上就是指要把这三个组件部署在一个KBS 的跨集群场景下。我们可以看。了解一下，就是在单集群场景下，Pulsar 是怎么去完成它的这个部署的。首先，我们为用户提供了 Pulsar Operator，Pulsar Operator 向用户提供了三个资源的 CRD。那么，用户可以通过创建这些 CRD 来完成 Apache Pulsar 在 KBS 集群上的部署。那这个 Operator 就根据监听这个事件之后，它就会进行 Reconcile，然后拉起这些 Stateful Set 呀、Deployment 这些资源。这些资源分布在各个节点上，那它就是通过 KBS 自身的这个 schedule，以及是这些配置里面的亲和性和反亲和性，完成了这么一个计算，然后将这些副本部署在各个节点上。那这部分其实也就是KBS 自己就完成了这些事情，相当于说是对开发者来说其实并没有比较多的工作量。那么当这个情况升级到多级群之后，我们会考虑这个 CRD 加 operator 的模式其实是可以沿用的，这个我们认为是合理的。然后，但是它的这个单集群下的 CRD，它其实是不能，显然是不能满足用户的需求的。那我们就需要给它做一个多集群下的 CRD。那这个 CRD 它的包含的内容，我们认为主要是一个是单集群场景下的 CRD，那这部分其实就可以沿用过来。然后我们需要为用户提供一个在多集群场景下的调度策略的配置，以及是在适合在多集群场景下关于一些基础环境的配置，比如说网络策略，其实是比较复杂的一部分。那所以我们经过这样的讨论之后，我们设计出了一个多集群场景下的 Pulsar 的资源的 CRD。
然后我们再来看，有了这个 CID 之后，我们还需要一个 collab 配对的一个 operator， 用来把这个用户的定义，做最后的这个处理逻辑处理。那么这部分的话，我们认为它首先需要把多级群的 CID 进行解析，解析之后生成一个单级群的 CID， 这个 CID 是用来下发到各个成员集群中的，相当于说我们让分成了两个模式，一个是在控制面的一个解析，然后到成员集群中的具体的应用。那么在这个过程中 ，Kamana 的就帮助我们简化了一些控制面上就多集群调度方面的一些工作。那我们遵循 Kamana 的这个框架的思路呢，我们就会再生成这个 POSA 的资源的分发策略。这些分发策略的作用就是告诉 Kamana， 怎么把我的这些资源分发到对应的成员集群中。那在完成了这个资源的分发之后，我们会考虑到第二件事情，就是分散在各个成员集群中的副本，他们之间是怎么协作的？这里会有几个两个问题点嘛，一个是成员集群之中他们的连通性，网络连通性是怎么做的？然后是副本之间是通过什么方式访问的？网络连通性这儿主要会讲就是成员集群和成员集群之间的连通性。那这里可能会分成几种方式，一种是通过 overlay 的方式，还是通过 underlay 的方式。它这边主要的影响点就在于你可能会面对不同的 CNI， 然后你要对这些 CNI 进行适配。然后在访问方式这部分的话，主要是我们这些服务是他们副本之间的访问是通过原生的这种 service 的这种方式去访问呢，还是说以一种遵循multi-class 的 service specification 的这种 FQDN 的方式去访问，还是说直接使用 IP 地址去访问，对吧？那我们总结下来这些点其实相当于说他们提供了各种各样的选择，就是让我们在处理的过程中，比如说我们要给 operator 增加很多很多的工作去适配这些机制。最后我们总结出来大概会有几个关键的点嘛，一个就是内部的服务之间是怎么通讯的，第二个点是我是怎么判断我单个成员集群中的 operator， 我是怎么判断我这个成员集群中的副本是就绪的，因为对他来说他可能分配到他的集群里面可能只有两个副本，那这个两个副本就绪之后，他是认为我整个集群就绪了，还是仅仅有两个副本就绪了，包括后面我要再做一个滚动更新的时候，那怎么去通知之前的这个服务你的版本，你虽然你就绪了，但是你的版本已经过时了，你还得更新啊。然后还有个点就是我这个服务是怎么暴露出去的，那如果我通过域名，那我得收拼凑出这个域名，要根据这些规则，就是这部分的规则去拼凑出这个域名。那我通过 IP 地址的话，那我就得收集所有集群里面的副本的 IP 地址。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就采用了一个全局的配置信息这么一个工作模式。也可以看到，在这个刚才那个图的基础上，我们这边是新增了一个资源配置这么一个下发的一个东西，然后这个其实是我们在和 Kamana 社区交流之后，他们提出了一个实验性的方案，然后我们从这个方案里得到了灵感，然后根据 POSA 的这些资源的特性，然后做了一些定制化的改造，然后它的作用是会和资源一起下发到成员集群中，然后为成员集群里面的 operator 提供一个全局的 POSA 的工作概况，相当于说可以辅助这个成员集群中的 POSA operator 去完成 POSA 的资源的运维。它这边就是它的一些特点，就可以在共享这个信息，然后因为是通过 config map 的形式下发的，所以它的扩展性和灵活性会比较好，不需要对 operator 和CID 做过多侵入性的改动。这里就是一个这个配置文件的一个大概的模样。比如说我在成员集群 A 中的这个 zookeeper 副本，它是 zookeeper 0嘛，然后它在 A 成员集群 A 中，那它
要，但是这个集群 Zookeeper 集群它是有三个副本，那所以它还有另外两个副本，它得知道在哪里，所以它可以通过这个配置信息去找到另外两个副本，就按图索骥去找，找另外两个副本，然后组成一个完整的集群，对外提供服务。如果这边是使用 underlay 的或者 underlay 的这种网络方式，你可能是使用 IP 地址，那这可能会填 IP 地址，就是根据你的实际的网络情况来写这个配置文件。这相当于是一个总结，其实就是我们是引入了 Kamana， 以及是提供了一个多集群的 operator 来共同形成一个控制面。这个控制面可以帮助我们分发抛散资源，将它提供，并且提供了一个用户可以使用的配置入口，将这个资源能够按照用户的需求分发到不同的成员集群中，然后组成一个跨集群的抛散应用服务。接下来就是一个关于 Zookeeper 集群在跨集群场景下的一个部署的一个示意图。首先，当我控制面下发了之后，那在成员集群中它是会滚动更新，所以在成员集群 A 没有就绪之前，成员集群 B 和成员集群 C 中的一个 operator 其实是进入一个等待的状态。那么等到A 中的这个 Zookeeper 就绪之后，那成员集群 B 中的 operator 才开始执行，依次就是完成三个集群中的 Zookeeper 应用的这个 reconcile 工作。等到所有集群中的 Zookeeper 的副本都就绪之后，那么这个才会宣告这个 Zookeeper 集群是就绪的。然后这里会有一个视频的一个演示。首先我们会创建一个三副本的 Zookeeper 集群，然后我可以先讲解一下，因为它可能都会比较快。就是首先呢，它会分成三个副本，那三个副本在两个集群中，有一个集群是两个副本，两个副本，实际上是在这个成员集群二中。那我们的滚动更新的原则就是先从副本数比较大的成员集群中开始去执行。所以在成员集群二中的 Zookeeper 两个副本会开始执行，等待他们的就绪。就绪之后呢，他们就会开始成员集群一中的这个副本的 reconcile。等到成员集群一中的这个副本就绪之后，它的配置其实已经更新了。那这个时候它得反过来再更新成员集群二中的这两个副本。等到他们两个的副本就绪之后，那整个集群才算是真正的已经完成它的跨集群部署。那我的分享就到这儿，那欢迎大家一键三连，就是。